好，弟弟放手吧，弟弟放手，弟弟笨蛋放手，对，来追豆豆吧，小弟弟快点，你要找弟弟啊，你要，刚刚那个车把我们挡住路了，现在能找到我们的车了吧？来，我给你开车门。一下就蹦上去了，厉害了！小狗乖乖，小狗乖乖，他喜欢那种跑，他跑累了他就笑了。走吧，我跟你说这边，你跑慢一点，要等我，走吧。小弟弟他不跟你去啊，豆豆不跟你上去，你放手。小弟弟你放手，放手，我们走了，走了。来，怎么回去了？小弟弟，豆豆走，我们走了，宝贝儿，走。